这是上世纪70年代张大千和第四任妻子徐文波拍摄的一张合影。张大千的好色之名人尽皆知，徐文波则是他女�儿的同学，二人之间相差30岁。1947年，18岁的徐文波与48岁的张大千结婚，二人相伴多年。徐文波是张大千笔下的重要题材和灵感之源，张大千曾以他为主题，绘有许多著名画作。